本章节学下 Audition 中插件的加载方法。我们先打开一个音乐文件，我们系统中呢预设了很多插件，那么这些插件呢都是 Audition 的插件。那么再往下我们有 VST 和 VST3， 那么这个是第三方插件。我们这里点击音频增效工具管理器，那么它也是一个插件管理器。那么这里有我之前加载的两个插件，我们默认呢是一个插件的 VST 目录。我们这里点击添加，我们在这个路径中呢输入我们安装的插件目录，然后我们点击选择目录。那么之后我们看到了我们加载的这个目录，然后我们点击扫描增效工具。因为我们的 Audition 呢它是一个64位应用程序，所以我们32位的插件呢是不支持的。那么扫描之后我们看到了我们当前的两个插件。那么加载之后我们才可以在 VST 和 VST3 中呢加载我们这个插件。那么很多专业的音频增效插件呢它的使用呢也是非常复杂的。我们这里再看一下其他的插件，我们这里加载了一个 Wave 插件，那么当前呢它也是64位的插件，版本是 9.0。那么这个插件呢它比较庞大，我们加载之后呢可以看到很多系列的插件。我们看到从调制到还原，每个选项中呢都有很多庞大的插件，可以设定不同的音效。那么每个插件呢都有很多不同的控制，那么使用起来呢也是非常复杂的。那么如果我们有兴趣，我们可以安装一下这个插件，研究一下这个插件的使用。